黄启尼佑你好。现场的朋友下午好，我是阿明黄启尼。送给大家我的新歌《看不见的爱》，送给我。接受你所有失恋的情绪，在乎你任何反应，忘了自己，你喝醉心疼守护你，哄你入梦境，怕你会惊醒，握紧你手心，旧房间太多往事难呼吸，旧版新家具累积更美的回忆，谁一步放弃再回看都被无趣，不要怕亏欠我，不是我疼你，你看不见的爱每当你受伤会先伤骨里，看你一起相信美好的会是真的要讲，假如我知道把爱都隐形，在这刻你靠近我也会压抑，当你需要的止痛剂。 Hello，下雨，大家有没有淋雨淋到头痛？有的话，我这首歌《看不见的爱》止痛剂，送给现场的朋友，好吧？听你说遇见了他，多幸运。那兴奋透过手机沸腾到满意，你描述你们的电影也那么有甜蜜，我便为你高兴，心酸却勇气，不见的爱每当你热恋会献上勇气，陪你一起相信是真的要降临，假如这一次你交出的心有点落在原地，我也会温柔当你需要的止痛剂。看不见的爱每当你疑惑做成心，倾听你的祈祷，支撑不起，希望你拥抱奇迹。见了大家，然后大家还有这种尖叫声，我非常感动。啊，再叫一次！不过我倒是蛮想问这个，所以想问启明说，今年算是这个再度以歌手身份回到舞台上去唱歌，自己感觉怎么样啊？非常高兴。像我在做很多的访问，说我像一个卧底一样，因为之前年少组合解散之后，我就开始一直拍戏，然后那个身份很难回到歌手，对，所以那个时候感觉像卧底，很想很快能够回到我真正的身份。终于今天能站在这个舞台。对，非常期待，太开心了，对不对？对对对。所以呢，这个专辑也发行一段时间，对，8月份发行，对，努力卖力的做宣传，非常
非常努力，任何的通告非都用心的去上，让大家能够听到我的专辑是最重要的。好，出全力。所以呢，今天呢，难得来到这个台北 Walker 的庆生演唱会，有没有什么话想要对这台湾的歌迷再表达一下？当然，首先要先祝台北 Walker 15周年生日快乐 ，Happy Birthday。然后今天就觉得很高兴，刚来的时候有下雨，然后现在终于没有下雨，所以现场的朋友很好的在看我们唱歌，然后就非常高兴的再一次14年，相隔14年之后还能见到这么多的朋友的支持，对，然后很多朋友说还在我的 Facebook 留言说今天听了什么歌，开始点歌起来，我非常感动，对对对。非常热情。14年前的年少是这个14年后的黄启明，我们都一样的支持。对对，谢谢谢谢大家，谢谢。所以呢，这个今天机会难得，就要这个让你来唱歌，能不能满足现场大家点歌的期待，就要交给你喽。好，我会的，会的。Okay. 而且在18号，我还有一个个人的小型的音乐会，在小河岸，希望就是现场的朋友如果有时间。10月18号我们要见，非常好，好，那我们18号见，好不好？好，一定要来哦。对对对对对。现在让大家可以先练唱一下，好，好不好？先练习一下你的新歌，好好。所以马上把舞台交给你喽。谢谢，欢迎黄启明，谢谢。谢谢。专辑里一首歌曲，我个人非常想要推荐给台湾的朋友，叫做如果没有寂寞。这首歌我觉得是除了抒情歌以外，它的节奏比较不一样，所以想在现场让大家嗨一下，好不好？如果没有寂寞，送给现场所有朋友，动一下。有听过吗？第一次唱几首歌献给台北 Walker 的朋友。如果世界没有寂寞，你还会不会选择我，还是放弃了我？如果生活没后悔过，你还会不会再爱着我？别再让我执着。如果没有寂寞，没有人再执着；如果没有承诺，就不会有人梦。再犯错，再犯错，即使再难过，再执着。
没有寂寞，你还会不会再爱着我？我是黄启明，你们会再爱着我吗？这是我的新歌，我自己个人还蛮喜欢的，还蛮有一个很嗨的气氛，有没有？